你们老是说钻石喜欢拿我的猫砂牌子对比差猫砂，兄弟们，今天城市理想猫砂市面上销量常年霸榜前3的一款猫砂，我直接拿它对比就完了。首先说明啊，咱们测评玩的是真实，这次测评我会分别测它们俩的一个结团以及除臭。来吧，这边是我的猫砂，直接拆开。这个牌子之前我还带过啊，我带过这个猫砂，应该很多老粉应该都知道。如果说它不好，我也不会带货带它。市面上人家也排名销量常年霸榜前3，市面上它的销量也嘎嘎一嘎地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啊，这是它的倒出来的样子啊。然后其实我的这边就是我猫砂，这边我直播用的，我重新拆一袋吧，免得大家说那个不真实。直接拆一袋就完了啊！它这边是纯木属，我拆的也是纯木属啊，纯木属猫砂。2种猫砂呢都没有看到明显的粉尘，这是关于粉尘。下面我们就来测结团以及除臭了，这2点，结团跟除臭呢都是大家比较在乎的。来，我们请到了2个东西，一个是测氨仪，一个是氨水。氨水它是猫尿里面的主要成分，大家踩猫砂盆的时候会不会闻到那种很刺鼻的味道？那种刺鼻就是猫尿里面分解出来的氨气的一个味道，它很刺鼻，以及有点熏眼睛啊。所以你如果说踩猫砂的时候有那种感受，那证明那个猫砂它就不除臭。来，我们就氨水，这个是氨水，这个测氨仪啊。先开机，先闻一下，很臭，很刺鼻，特别的刺鼻啊！我平常都叫它臭水，就确实是很臭的那种公共厕所那种尿骚味，包括人呢的尿里面也会分解氨气。来，开机了，我们直接看一下啊。从这一段开始，我们就不剪辑了，但是会加速，好不好？来，直接怼到瓶口，它的氨气值就会上升，看见没有？直接上升，直接上升，看没？6.0了，8.5了，11了，16了，直接爆表了。报警了，直接超标报警了。来，我们啥也不说了，把它盖上啊，不剪辑啊，全程不剪辑，直接啊，急，1、2、3 ，OK， 然后这边1、2、3 ，OK， 挤1样多的水，然后我们分别把它埋起来啊，这一坨在这里啊，在这里啊，其他坨子都不是啊，其他坨子我都拿开啊，在这里啊，记住这个位置，好吧？我拿个帮我拿个那个，在这里，反正在这里。我手机放在这里吧，手机放在这里啊，计时。好，我们2分钟时间已到，2分钟啊，2分钟直接准时拿起来啊，啥也不说了啊，直接拿起来。我们这一坨在这个位置啊，这一坨 ，OK， 我们拿起来，我们先看看它的一个结团啊，结团我们撒，结团没问题 ，OK， 我们闻一下。没有味道了，没有氨水的味道了。我们测啊，你们闻不到，机器来闻，这个机器非常的灵敏，它是测氨仪。来，我们直接拉近啊，测啊，看看有没有氨气啊，有没有氨气的成分，拉得非常的近啊，直接让它闻，它在吸气，往里面吸气，这个水质还是零，我拉得非常近了 ，OK。然后我们现在不剪辑啊，全程无剪辑，直接拿到这一坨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直接拿到这一坨来，我们看一下它的除臭怎么样，等一下看结团啊。等一下，我换一个地方，直接超标，有股又香又臭的感觉。然后我们多搞几个地方吧，我们去测。现在数值在慢慢下降了，看见没有？数值在慢慢下降了。我们多整几个地方啊，上升了，看见没？5.7、6.0，看见没？我们整这个地方黑了，我把它按亮一点啊。7.2、6.9、7.7、8.6、9.4、10、11，再慢慢上升，然后背面贴近12，超标啊！这是它的一个除臭，它就检测到明显的有氨气的味道。然后我们等数值下降，我们等它慢慢下降到0啊，然后再次测一下我的猫砂，0了吗？这次我测什么呢？就是全方位测，就这个球啊，这个球结团的这个球，我全方位给它测就完了。来，0了啊，这一坨啊，我把它摁亮啊，这里怼得特别近，直接怼老近了，跟那个近是一样的，距离是一样的。然后我再测这边，看没？还是0，怼得特别近了。再换个地方，怼得特别近，还是0，看见没有？看没有啊？再怼个地方，还是0。这坨猫砂我们随便怼个地方，也贴得一样的近啊，距离是一样的啊，数值就会慢慢上涨，看见没有？5.8了，6.7了啊，我摁亮一点，8点几了啊，然后再换个地方，表面这边看没有？
它的数值在慢慢上升，距离是一样近的。但不过它的除臭比别家的除臭效果要好很多，你可能时间久一点，它的数值就是6到8的数值，6到8的数值。有一说一啊，这点没得喷啊，它的结团也没问题。啊，结团没问题，除臭要比普通的那种其他家的猫砂除臭要好很多，就它的数值是6到8之间，但是我的数值是一下都动不了，就是全程都是0，这是大家看到了，而且是一镜到底的。你结起来团是什么样，你怎么砸，它结团还是这个样子，好不好？然后这就是咱们的结团以及除臭了，这就是城市理想的结团跟除臭了。最后呢，就是价格我看一下多少钱啊？这一袋是1.25kg 的，我是在官方店买的。14.9块，我的还便宜一些嘞，因为我的是2.5kg 的，相对便宜一些。这就是这2款猫砂的一个对比了，各位，这期测评就到这里了。大家还想看我测评什么猫砂，打在评论区，拜拜。